智力机一轴一响，可能是您的连轴器弹性体出现老化破损。今天教您4步自查法，先点赞收藏，便于操作人员在现场快速初步排查。智力机减速机是智力机核心动力系统，由电机提供动能，经电机输出轴对接减速机输入轴，传递扭矩，驱动内部齿轮组运转。齿轮传动后，降速增加扭矩，最终带动主轴旋转，完成智力工作。第一步，停机断电，安全第一。第二步，拧开电机固定螺丝，慢慢把电机垂直提起，这时候就能看到弹性连轴器。第三步，把连轴器里面的弹性体取出来，检查一下是否有裂纹或者损坏，如有上述异常，需立即更换弹性体，避免其带伤工作，造成其他部件损伤。第四步，检查电机轴和结合子，看是否存在问题，必要时与厂家沟通，寻求帮助。若经上述各项检查均未发现明显异常，则故障原因可能源于减速机内部，建议及时联系设备厂家，由专业技术人员进一步诊断与维修。根据宇龙公司产品说明书规定，弹性体应每运行1500小时进行一次例行更换，以防止因老化、磨损诱发一轴异响乃至传动系统故障。排查故障固然重要，定期性维护才是降低维修成本的根本之道。您还想了解宇龙智力机的哪些维护保养知识？关注宇龙，评论区告诉我。